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鹏哥，今天来介绍这一支超暴力涡流扇。当然，大支的风量一定是比较强的，我直接实测给大家看。我们先看一下啦，吹风机吹出来的重量大概是22，拉高大概20左右，涡流扇大概可以到77，拉高可以到50左右。接着重头戏来咯，主角来咯，大家注意看咯。那我直接来吹脸给大家看。这个机器很轻啦，如果没有电池的话，大概只有600克重。但是它有一个很致命的缺点，就是机器本身没有做低压保护。如果你的电池没有在充饱电的情况下做使用，用到没电的话，会锁你电池的基板，所以这是它致命的缺点。电池的基板如果被锁的话，这颗电池就没办法做使用了。所以如果你可以接受它这个缺点的话，有兴趣的朋友一样可以找小鹏哥。